大家好，我是小车阿忠。今日哦，可能研究我这个冷钱包，暂时个开箱嘛哈，今日研究一下呢，怎么操作，怎么做？我话骨力你知，伊这英文的你知，伊这说明书拢英文的，咪我甲翻成中文。哦，这刚好这个，我都翻成中文了。这个是的，这是这个 QR code 是说加入我们的那个社区了。伊内底是家里嘛，伊内底一挂解说安尼嘿。哎呦，感谢您购买我的酷钱包，第一张这卡。这个私钥叫做种子卡，种子卡就人讲哦，注记词，这个是说明书，之后吼，说明书就讲这个。伊这嘛是，我嘛扫描 QR code， 伊内底一寡叫你使用方法啦，有一个使用方法，你著甲看一下咧。伊只哦，伊这个有一个，这个是一个小萤幕啦，小萤幕，我当初都插唔着屏，你知影？我即马甲做一个记号，你看，即个做一个记号，即嘛一个记号，即嘛一个记号，安尼甲插啦，安尼充电啦，即个就小萤幕，甲充，我即个已经有充过啊，伊即内底有一个充电充饱甲充无饱，伊有一个，我拢在看吼。伊这个是个开关，我这个开关哦，饲到咸要落乌了，因为头先饲，一直饲足出来嘞，伊啊饲一下，伊这个变质，有无 ？Hello， 这就出来，一个小萤幕，一个小萤幕，伊这饲第二，这是第一个是迄个比特币，这个造起，这是电池。饲一个，这是这啥？我有时看袂清楚嘞，目睭无介好。伊这足细腻个，咱这老伙仔，这第一个是迄个比特币，第二个是以太币，还佫饲一个，这是啥物币我毋知影，这一个号毋知影，佫饲一个，这伊一个安尼。三块啊，这我嘛唔知啥物意思，敢那蓝牙意思嘛，我嘛搞不清楚。这我试一下，我走倒来遮。伊一开始要登录的时候，你爱去对这个，伊只有一个迄个序号吼，爱甲对一下。你爱佫，算讲确认啦，确认序号，甲这张做连接。跟咱的手机啊做连接啦，跟我的手机，我这手机是咧拍摄，做连接，安尼，即摆入微信，即摆伊这中文内底是中文，你会使用英文跟中文，你著甲点中文的中文，中文伊就教你怎么填写注记词，我用注记词哦，唔外久咧，这样，为什么？我用找二四组的啦，伊有分三种啦，最多的是24组，真够目睭咸要看无咧。你甲写好时，佮佮统计一遍，你拢用数字，用12345678910的数字，你再甲统计一遍，统计一次，你爱甲数字拢加起来，加起来看是，敢若是11万，不一定啦，伊就。十几万，加起来，伊个二四组的数，你怎加起来？
啊，伊阁给确认一次，伊就表示讲你惊写毋对啦，啊，你写毋对的时阵，就你等于你登记毋对，啊，你若加起来拢对，啊，就是对，啊，就通过，啊，通过就可以开启，啊，对啊，过来就是讲你这个爱下载这个啦，下载这个 QR code 这个。你要下载那个 APP 哦，啊，你存在你的那个手机里面。啊，你那你若是用 iOS 的吼，啊，你苹果用这个，啊，你若要安卓用这个，哎，有分啦，哎，安尼。而且，啊，但是第一遍入入的时候，你还可能爱认体哦，做更新啦。伊有一个讲啊，认体要更新。拄好你拄好。该配对了后，伊讲你认体要 OK 了后，你认体要更新，是。啊，我拄仔有甲试看，迄个转账看看，哎、欸，转账 OK。哎、欸，我那个链上哦，甲转入内底就对了。哦，那个加密货币甲转入内底，转了可以。啊，我先甲转一个两块银安尼尔。那个 max 币可以，一个币种，那个 max 币不，也可以。所以说你增加的你要自己要去输个点的对吧？啊不，一家主要是，以太币跟比特币。啊，你若要增加别种币，都内底足侪都可以选择。我是在选择 max 币，我个 max 币个转两块就转来滴，用那个。区块链的转账的转，这个我已经完成，那个转登录啦，一切拢 OK 啊，可以转账。我已经啊存在2块钱的这个 Max 币。其实，哦，这当初我想讲应该真困难的，尾啊，我拢甲这英文哦。拢甲翻出来啊！其实免啦，我感觉，伊你甲进入伊这个社区，伊这个内底吼，伊有会教你安怎使用，但是爱用手机啊看嘛，看甲目睭拢花去，你知？哎，咱这老伙仔吼，目睭无好啊，真甲要花去，敢若这助记词都不甲要花去啊！啊，我搁第一遍通过数字的时候，偷偷啊，我是唔对。搁一摆，舞三摆才舞着，你知？啊，这个啊，这个伊这个是开关啦，哦，这个是开关。啊，这个爱，若无电爱充电。伊这是讲哦，你在存取的时候，刚刚你寄钱要甲存咧内底时，你最好是不要没有电，啊，没有电就干嘛？哎，没有电可能要重来一次。啊，所以讲你这哦，若要钱要转账，要转到内底入的时阵哦，上好是这个先充个八，这电个充个八，啊无你唔该，咁咪头壳清净，咱唔知影，咱这头一遍我头一遍用，说唔该头壳清净，我拢嘛充个八，啊伊这电池嘛会使看讲有电无电，这小卡片，啊伊这一个荧幕嘛，卡片顶头搁一个小荧幕，是。啊，伊这拢有解释啦，啊，我拢嘛甲翻作中文啦，安尼看。今日甲登录 OK 啦，啊钱嘛会使转来转去，哎，好，今天就说到这里 OK 了，很高兴，哈哈，头一遍用的啦，这老岁仔足少人处理用这嘛，啊，咱就研究看看。哎，阿拉个处理好，啊，谢谢观赏，谢谢。